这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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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新闻媒体们可以呢，向那个我们这个韩国代表团以及参加这次这个出席这个记者见面会的其他的来宾呢，可以提问。那么提问之前呢，我非常希望呢，请那个各家媒体呢先报一下那个自报一下家门好。记者분들못들어오게한거는그얘기가좀많이잘못된것같다고말씀드리고그리고저희들은좀피곤하긴하지만여러분들이환대해주셔서너무감사드리고오늘저희가성심성의기자회견을할테니까너무기분나쁘신게있으면끊으시라고말씀하고首先我对各家媒体的朋友们能这样这个热情的来这个采访我们首先呢我对此表示非常衷心的感谢请媒体朋友们不要太着急，我们会尽可能的满足大家所有的采访要求。这个首先呢，我对那个大家呢，就是能非常关注我们表示感谢。另外呢，可能对刚才的情况呢，我也不太了解，可能是什么地方有问题，出现了问题。第三个呢，我是那个可能是大家呢，要提的问题呢，我呢尽最大可能的满足大家的要求，可能语言上可能有一些不方便，但是尽最大可能克服这个困难。我可以这么说，我是受了100%的家庭的这个影响力的。我是上海有线电视的，我想问两位，是不是第一次来中国，然后对中国有什么感觉？正经话是，可能是来中国是可能是10次左右吧。그리고저는작년10월에들어와서올5월까지그항저우에서4시간정도차타고하는황비엔이라는거기에서천년을한영화를8개월정도찍었습니다그래서여러분들표정만봐도어떠신지다알것같아요 我来中国大概有10次左右，那么就是从去年10月份到今年5月份，将近有这个8个月的时间呢，我在这个离杭州有4个小时行程的横店拍了8个月的这个片子，那个片名叫《千年湖》，所以呢，我对大家的那个表情非常的熟悉，所以你们有什么样的表情我就知道你们大概在想什么。꽃의느낌은잘모르겠고요이렇게껴내는자가여기좀있는데그런건데되게친절하세요주변분들친절하세요저랑같이하신분들은보다훨씬오래연기하신분들이라서많이도와주신것같아요跟我一起配戏的很多男明星他们都对我太好了所以我对他们印象都非常的好因为我是在旁边的经常在指导我非常愿意跟那个像汪家卫这种这个中国非常有名的导演有实力的导演们一起合作拍片我想问两位有没有一个特别喜欢的演员中国演员或是导演是最想合作的也就是
들었고요. 중국 남자분들도 너무 좋아하는데 장지도 여자 친선 어린 아이들도 되게 여인까지 이미지도 많으시고 너무 예쁘셔서 제일 좋아하는 기회가 정말 많았어요. 因为那个我刚才也说过，我对中国的电影呢，对那个卧虎藏龙，我对那个中国的男演员也非常的那个的关注。同时呢，这个我最喜欢的中国的女演员是章子怡，我觉得她非常的那个，就长得非常的那个。来一段，来一段，来一段。回答，在想这个是不是，他父亲在某种程度上成为他的一个经纪人这样，或者是，我父亲呢是经常呢跟我呢，就是比如说出国或者是日程比较长的时候呢，是那个跟我一起那个走的，而且他不是我的经纪人哈，另外呢，那个他只是其中这个保护我的角色。농담이고요. 그 자기 일을 열심히 하고 그다음에 남을 배려할 줄 아는 그런 좀 마음이 따뜻하고 착한 여자라면 얼굴이 뭐 어때는 날 어떻겠습니까? 그런 여자라면 배우작감으로 잘 맞을 것 같습니다. 我非常喜欢那个能挣很多钱的女人，对不起，那是开玩笑。那么我比较喜欢的那个，我的另一半的那个标准是什么呢？就是能非常热衷于他自己非常喜欢做的事情的，女人，而且呢，能对周围的其他的人给予很多方便的这样的女人。제 상황은, 제 상황은 그냥 상황이고요. 저도 얼핏 그런 기사를 본 것 같아요. 그래서 왜 그렇게 고장났는지는 잘 모르겠는데 그거는 아니고요. 물어볼게 좀. 그러니까 저도 그렇고 아닙니다. 首先, 告诉 媒体的朋友们, 我的脸蛋是天然的。 저보다 너무 오래 일을 하시고 그래서 너무 경기 잘하시고 훌륭하신 선배님이시고 너무 멋진 남자였어요. 진짜. 另外呢，我不太喜欢那个花心的男孩。然后还有一个，我的那个择偶的话，可能最基本的标准就是个儿高吧。 목표가 생기면 영화처럼 조금 적극적으로 어떻게 진행할까 생각 중이에요. 到目前还没有目标，但是如果目标出现的话，我就像在我出演的电影那里一样，我会冲锋陷阵。 감사합니다.